哦，后美德钓到大鱼了，我的天！哎呦，天呐，太大了！来拉一下，拉一下。好。啊！Sorry。今天本来是没有去钓鱼的，但是后美德他朋友早上钓了好多大鱼，所以我们下午临时决定出发的。张哥也来了，车在那里。张哥，后美的到了。很多朋友说啊，我的海钓不一直都是拖钓，怎么最近都在抽铁板？这里也和大家解释一下，因为拖钓的重鱼瞬间都送给了船，而且拖钓是需要船一直开动，费油不说啊，出船价格自然也高。铁板呢是所有水层通吃，重鱼率也大，咬口呢也多，手感那是非常棒，所以我最近一直都在使用铁板海钓。这里张哥啊突然有事没法去，所以我们就自己出发了。但是没开多久，居然被我们看到座头鲸在水面跳跃。刚刚看到那个座头鲸在那里跳，太开心了，去看一下。在那里哦，这么近哦，我的天！走，哇！ Is coming. Really? Oh my god. Careful, catch. OK， 要站稳哦。哦，这里。在那里。好大！座头鲸看完了，现场是非常震撼。这还没开始就这么幸运，那海钓估计也会给我不一样的惊喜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这个给后美德， OK， 给他100克的。 100 gram this lure。昨天刚到的，嘿嘿，看效果怎么样？开始了哈！现在的这个钓点水深才10米，所以抽铁板不是很好钓。我估计还是敲底铁板会更好中鱼一些。哇，好美的，现在已经勾到一条鱼了。这是 What's the name of this？ 鲷鱼，红鲷，一条小鲷鱼。这么大的铁板啊，上这么小的鱼。大家刚讨论完这个话题，后美德又接着中条大鱼。哦，后美德钓到大鱼了，我的天！哎呦！所以现在我们是在溜它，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竿有多弯。好美德说，现在这个鱼很累了。Good。刚刚我已经看到了，好大。那我有一个问题，你说你已经看到了，为什么现在还没拉上来？他看到了，他又发力了，又下去了。那所以就是 GT 就是这个样子特性是吧？就是 GT。哦。嗯。 You know that it's fish tire. The fish tire。黄美德说他不累，这个鱼现在累了。要花好大的劲。完了，这要是我都钓不上来呢。那给你钓上来，你啊。我也能钓上来。这个鱼现在又到水面上来了，在这儿呢。好大的 GT 呀！我天哪！哇！对，这个怎么拉起来？这个？对呀。今天也没想着钓这么大的。对呀，今天没带钩怎么办啊？哦呦！哎呦！天哪，太大了！来拉一下，拉一下。好。啊！Sorry。啊 ！Oh my god！ 原来我们有带这个钩哎，忘了。嘿，不知道。Again. 又换了一个给后美德，继续。没事，我们可以再钓一个30公斤的 GT。对，后美德说要捉它的尾巴，本来我是想捉的，但是呢，我怕它那个头一甩，把那个钩甩到我身上，所以我就想拽起来。我们今天来的本身就很迟了，所以钓鱼的时间没那么多，估计再有1个小时天就黑了。加油！来，现在我要甩一把了啊！咋这么害怕？都低着头。哎呦，我技术没那么菜，好不好？快点！看我甩得很远的。还不错。我要换一种抽法，因为我看后面的也是瞎抽。今天换这种抽法。今天的钓点都是很浅，导致大家挂底好几次。我呢，不是在绑线，就是在换饵。现在 OK 哥在绑绳，然后那个后面的又中了一条鱼，我这边还在拉。
3 kilo fish。好美的说，估计这个鱼不是很大，可能在2-3公斤左右，因为它拉起来的时候感觉不是特别的累哈。那我不敢拿了，这一条终于安全拿上来了。OK，good good。现在 OK 哥在给这条鱼放血，总归我们今天是有刺身吃了。You like this now？ What happened？ 现在好美的说他爱上这样的钓法了，这种不是为了工作而钓，是很开心的钓法。那里有很多鸟，说明那里有小鱼群，有小鱼群就代表会有大鱼在这里。Fish。哎，刚刚绑线，绑前导绑半天，哎呀，那个晕船绑的头都晕。算了，不绑了，我现在都没前导线，钓就是了。哦 ，fish， 啊，中到了！刚扔下去就接。而且你前导线都没绑。对，前导线绑着绑着，哇，晕了，又被我剪掉，所以现在最怕它去礁石，去礁石就没了。Yeah, I did 5 kilo. 5 kilo, good。现在只剩我还没中鱼了。哎呀，不开心。上再说，我还没上。你看我的竿。对呀，现在竿都弯成这样了，加油！我看到了，好大哦！好大！后面 ，hook。哦，这一下子 hook 住了。hook 住了。哇哦，好大哦！耶！终于也钓上来了，而且是没有前导线的前提下。对。现在我们来比一下这个鱼的大小。真大，真的。天黑了，赶紧再来最后一口，我的兄弟姐妹们。这里很浅不深了，10多米，估计下去就摇，那我就开心了。嘿，刚刚后美德又挂底了，这里太浅了。天也黑了，所以我们回去了。够了，2条鱼，1条刺身，1条给后美德。OK， 朋友们，前面钓的那条大的鱼，我已经让后美德带回去了。这条小 GT， 我想弄个熟成刺身。看看2天后熟成的口感会是怎么样的，最后再把处理好的小 GT 放进冰箱冷藏，剩下的就交给时间。刚刚把鳞片也给它刮了，这个鳞片还是蛮好刮的，不像那个英格鱼，英格鱼的鳞片特别大。先把这个给它去了，哇！这里面的肉，哦，油脂出来一点了。这里用剪刀给它剪，更得劲。哎呀，出来了，看到没？我那天放血还是放的可以的，这里面也非常干净。现在 OK 哥已经把这块鱼肉切好了，哇，看起来油脂还是很足的。万能的朋友们，请教你们一下。我现在用的这把刺身刀啊，每次切完都有用水清洗，然后也用纸擦干净，但就是老生锈。所以有懂的朋友评论区帮我支个招，这里先谢谢你们了。现在来试一下我们2天熟成的鱼到底味道如何？嘿，我先动手啦，先下手为强。又软又糯，然后带着一股清新。我吃这一块，这一块更肥。哎呀，放在这柠檬上，哎呀，挤柠檬，有点酸，它有一种不同的味道，更鲜的那种感觉，能吃出一点甘甜。而且熟成2天，我相信熟成个5天更好吃。张凯，那我还有机会吗？必须要有，我们过2天再去整大的。别拍了，快吃。OK， 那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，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给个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，拜拜。